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这儿钓鱼，针对还是鲫鱼。今天啊，先少开一点饵料，来试一下。夏天都要用这种谷物香，这种带一点奶香的这种饵料，单开的。这种饵料包含有拉丝粉，所以用的可以直接加水，按一比一的比例加水，就可以直接开出拉饵。好，先少开一点。来到一个新的地方，不知道该用什么饵料，我们可以先少开一点饵料来试，一次不要开的太多，开的太多要是不好用的话就浪费了。让它吸一下水。今天天气比较阴，然后也比较闷，没有风，鱼口不知道怎么样，我们得慢慢来试。然后这里的水也比较浅，差不多一米，加上紫线差不多一米的深度。然后是选了一个4米5的杆子，因为昨天是刚下过雨，刚下过雨以后，这个雨水会把岸边的一些食物都冲到水里面，所以鱼就会往岸边来游。所以选的杆子比较短，来钓一钓试试看。刚才那个小鱼闹窝太厉害，然后换了一个大一点的钩子。刚才是一个4号的锈钩，现在是换成了3号的伊士尼。这个碰到小鱼闹窝的时候，就要把这个拉饵，首先把拉饵给它改成搓饵，这个饵团可以搓大一点。太小的话，小鱼都把吃光了。然后浮漂可以往上推一点，再钓的稍微重。然后我们就要只抓那种明显的钝口，明显那种。看浮漂，只抓那种浮漂明显的干脆的那种下钝的信号。现在我们要把这个饵料换一下，刚开始拉饵，后来改成搓饵，然后钩子也换的大，虽然钓了几条鲫鱼，但是这个小杂鱼的信号还是太多，所以现在我们要把这个饵料给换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换一下，换成这个9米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
9米刚换上就中了一条小鲫鱼，就是个体太小。这个还稍微大一换上九米以后，这个效果果然不错，现在基本上已经连杆了，这个小杂鱼的信号明显少了许多，基本上有信号就能中鱼，都是那种鲫鱼。好了，收竿。今天鱼挺不错，就是鱼个体太小。看一下今天的鱼货，有几十条。我们是早上7点多到这儿，钓了一个早上，看这鱼已经有这么多了，基本上这个盆都快满了，就是鱼个体太小。放了。这是今天早上刚来的时候开了点饵料，开的饵料小杂鱼太多，钓的不是很理想，后来又换成这种9米，那9米这个效果明显好多，虽然也是有小杂鱼，但是小杂鱼的闹窝的现象明显少了很多。然后这个钓鲫鱼，许多人都说这个夏天鲫鱼比较难钓，是因为到了夏天以后这个像草鱼、鲤鱼、鲢鳙这些大个体的鱼都比较活跃，而那个鲫鱼生性比较胆小，所以就不敢跟它们抢食。还有就是小杂鱼闹窝太厉害。然后其实这个主要还是看资源，比如这条河里基本上都是鲫鱼，只要避开那些小杂鱼，钓鲫鱼就没有那么困难。还有就是钓点，这个夏天天气热的时候，我们选钓点最好选像这种地方，
太阳是现在太阳是在那边，然后我们坐这个地方是没有那么晒，本来是以前来是坐在对面，对面的话太阳太大，然后我们今天从这个那边，从这个山上绕了一圈，走下来，这边人坐着也舒服，然后这边有遮阴的地方的话，它的水温就比较低，今天用的杆子也短，钓的都是这种有这个遮阴的地方，水温比较低，鱼都喜欢往这边来。还有就是这个线组，钓鲫鱼线组是越小越好，我这个是1.0+0.8的线组，选线组的时候要选小一点，要不线组选的大的话，这个子线太硬，这个鲫鱼都吸不动，浮漂就产生不了信号，然后浮漂也尽量要选小一点的漂。